停的时候，这一点就是，尤其是要提前做好自己的职业规划，选择对方向这一点特别特别重要。但是你说怎么叫做可以选择对方向呢？那首先你要去了解它，在知己知彼的情况下做出一个正确的选择，这是我希望通过今天的这样的一个分享能帮到大家的一个地方。那么，从屏幕前朋友们的自身的角度出发，因为我相信可能有新移民朋友，然后来到加拿大想找自己的专业工作，那么有来了几年的这样的可以说稍微老一点的移民，但是可能在自己的职场发展上呢遇到了一定的瓶颈，有一些很难突破的地方，然后自己在犹豫要不要谋求一个变通，还有的朋友可能是毕业不久的这样的一个刚刚进入社会，在寻找自己就业方向的这个毕业生朋友们，所有的这些阶段呢，我自己都经历过，所以说我从大家每个阶段的需求，出发，设身处地的想了一下，我觉得准备今天的这些话题跟大家一块分享讨论一下。那么首先呢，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 business analyst，他在公司里边究竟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为什么公司会去需求这样的一群人？他在公司里面能创造什么样的价值？为什么他在现在的企业发展中显得尤为重要？那么第二个话题呢，我们要聊一下，就是我们说他在扮演什么角色？那其实我想更加立体的了解这个职位，一定要知道他每一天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对吧？我从早上开始工作，一直到晚上结束工作，这一典型的一天，我都在处理一些什么事情？我会运用到哪些工具？运用到哪些思维？然后提供哪些成果给我的 employer，对吧？这是我们很想去了解的第二个问题。那么第三点呢，我们要聊一下，因为我们谈商务分析师是特别推荐，需要职业转型。我想做分析师的工作，因为他相对来说在公司里边地位高，工作体面，而且收入特别特别诱人，对吧？那么，如何能够在没有相关的 business analyst 的工作经验的前提条件下，快速的获得一份 BA 的 job offer 呢？那么，这是要给大家的一个建议。我们是第三个话题要去讨论。那接下来就是，如果我拿到了一份 offer，我在一个公司里边已经做上了 business analyst，不能说我拿到 offer 就觉得万事大吉，就觉得很开心，是吧？但是我们一定要眼光放长远。长久去思量的话，我下一步的职业发展是什么样子的？那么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他的职业发展前景究竟如何？在企业里边提升自己的这样的一个职位和薪水的这种潜力，究竟是怎么样子？我们带大家一起来去了解一下，在北美，作为一个商务分析师，他的职业发展路径大概是什么样子？然后我们要聊一聊。我有了一个长远的规划，我拿到了一个 BA 的 offer，我想怎么能实现我的下一步的一个跨越？肯定是要加强自己的一个能力，对吧？你的实力永远都是能够让你在整个职场道路上立于不败之地的一个保证。那么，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我的 skill set 应该是看重哪几点？尤其在这一点的时候，还要跟大家去，解答一些可能让一些对 business analyst 不是特别熟悉的朋友容易困惑的一点，就是说，它是属于数据分析诸多职位中的一个，它往往 business analyst 和 data analyst 和 financial analyst 和 data scientist 和 system analyst 很多这样的带有相似 analyst 的 job title 的东西哈，它是混在一起的。非常，如果你不熟悉的话，非常容易把它们混为一谈，对吧？所以这是为什么我昨天晚上也会，在我们共学营里面做了一个专场，专门去讲这些 analyst 之间的区别和共同点，也是为了再次帮助大家，去深入的了解一下这些职位之间的关联和这些职位之间的一个区别。那么，在你做自己的，为下一步，去努力去学习，然后去做铺垫的时候呢，最起码你的方向不至于走偏。对吧？不想大家走什么弯路，只要是你选对了目标，这的确是我想要做的，而且我做的事情是为了能满足我这个目的所需要的，那么这就说明你这个事情做对了。所以说，它具备的 skill set，我们要澄清一点，不要把它和其他的这种 financial analyst
data analyst 之间需要的这些 skill set 其实是有区别的。然后我们要聊一下，整个 business analyst 在北美来讲，这个职业的领域它的前景如何？因为有很多工作呢，它其实都是有自己的生命周期，对吧？大家都了解。从我们的人类文明诞生到现在，很多职业呢，曾经兴盛一时，后来就逐渐消失。那么，所有的这些职业呢，可能是处于它的一个上升发展期，可能是属于它一个平稳期，也有可能这个职业属于淘汰期，进入一个下坡路的一个阶段。所以说，我们在做职业转型的时候，也要非常认真地思考一下，那么我进入的这样一个行业，我目前从事的这样一份工作，从长久来说，它的未来前景究竟如何，对吧？如果这是一个夕阳的一个行业，我进入之后，可能这未必是一个非常正确的一个选择。我享受了5年6年的这样的一个红利之后，就开始走下坡路。那么我如果选了一个职业，逼着我5年6年之后不得已的需要再次职业转型，那就得不偿失了，对不对？因为人越往后呢，其实变动的风险越高，尤其在职场里边，我们年轻的时候可能总是觉得还有很多机会去尝试这个，尝试那个，但是等你在职场里边摸爬滚打10几20年之后，你会发现自己的每一次变更都可能是生死之路的一个选择，对吧？有可能一下子登顶，也有可能一下跌入谷底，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我们要考虑未来它能一直向上的这样一个职业才适合我们去转型，然后去认真的从事它。然后呢，我们要讨论一个终极话题，究竟 business analyst 适合什么样的人去做？因为前两天在做之前的公开课，然后包括线下和一些朋友聊天的时候，也有同学问到，老师，这个做 business analyst 的，你提到过 communication 特别重要，那 communication 是不是就是指我的英文要特别特别棒，我才能做 business analyst？ 我的英文一定要是溜到和当地的这些 local 的人，整个的口语水平一模一样才可以？那答案绝对不是这样的哈，就是我指的这个 communication skills。并不是说你的英文要讲的和这个当地人一样的溜到一样，没有任何 accent，绝对不能这么去理解。究竟这个职业怎么适不适合你？你自身有哪些优势可以被很好的利用起来，放到你的 resume，放到 interview 里边，然后把它包装的更光鲜一些，然后顺利的帮助你拿到 offer，这些东西都是我们要聊的，包括你自己的性格特点啊，你对自己职场的一个定位啊，以及你对整个工作的一个期待值。那么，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是不是可以符合你的这些期待？这都是我们最后要去跟大家一起去思考，然后回答的这样一个终极的一个讨论。最后呢，我会花一点点时间聊一下我们这个课程的整个 syllabus 是怎么设计的。因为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自己想入门的话，其实还是挺难的，因为你最缺乏的是什么？缺乏对整个工作思路、流程，还有它应用到的一些基本工具的一个具体的了解。如果你只是想靠自己去搜集相关的信息，然后来提升自己对这一些知识的理解呢，可能都是碎片化的。最高效的、最有效的一个办法就是，需要一个在这个行业里边，积累过很多年经验的这样一个人，把所有的这些知识点系统的整合起来，然后整套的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呢，把它转到你的头脑中去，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节省特别多的时间，可以少走很多弯路，然后尽快的让自己明确如何计划自己在最短时间之内拿到一个 business analyst 的 offer 的具体行动方案，好吧？这就是我们今天所有要讨论的话题，给大家进行一个介绍。那么我们不讲废话哈，从第一个话题开始聊起，我们聊 business analyst。那么我们讲 business analyst 的话，这是现在是特别特别火热的一个职业。但是大家回想一下，5、6年前，或者说再早一点7、8年前，大家有多少次听过 business analyst 这样的一个工作？恐怕未必像今天这样，对吧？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印象呢？是因为 business analyst 其实是一个比较新兴的工作类别。其实企业呢，很久以前他们就已经做一些business analyst 现在做的事情，但是
当时的时代并没有迫使企业有一个需求，把这个功能独立出来，单独由一些人、单独由一些团队来去 focus 在这个上面。但是随着现在整个社会发展的变化，很多的企业的管理都要走向数字化，都要走上系统化，导致我们很多的现代企业如果想继续求生存、求发展的话，那很多的依据一定是基于大量的数据分析，从里边提取出有用的这样的一个信息，而从而来帮助企业做更好的一个变更时候的一个决策，对吧？这种需求越来越明显了，这就推升了 business analyst 这样一个职业的诞生，它离不开整个现代经济社会所有的这个企业都在向数据化发展这样的一个大趋势。那作为一个新兴的职业，它在整个北美，目前在美国今年的 business analyst 的就业人数就已经达到80多万人的一个规模，然后，整个行会的一个预测呢，在未来的10年之内都会保持每年不低于19%的职位的这样一个增长的一个速度，应该说是非常非常可观的，也在市场上会造就大量的这样的一个就业机会。那么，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他首先是分析师的这样的一个 job title，在企业里边所有的 analyst 大家都知道，薪水又优厚，然后每天去打交道的人基本上都是 management team 的这些stakeholders。所以说，相对来说，他在职场中的发展的机会，包括本身的这个地位，都是比较让人觉得艳羡的这样的一个类别。所以说，我如果要做一个职业转型，我自己也会非常希望，如果能做到一个 analyst 的类别的话，可能我过去是做一个老师，可能我过去是做一个码农，或者说我过去做一个会计。那么，其实 business analyst 都可以适合大家去考虑一下。稍后呢，我会给大家讲为什么这么多不同行业背景的人都有很好的机会成为 business analyst，这是咱们接下来马上要讨论到的一个话题哈。那么，为什么 business analyst 的这样一个职业出现了之后就变得特别特别火热了，受到这么多人的一个追捧？我想从个人角度理解的话呢，主要是有四个原因哈。就首先呢，它在各个行业都被需要。business analyst 并没有一个特别狭隘的一个需求面，它是非常广的，在任何一个行业里边，不管你是保险业啊，是制造业啊，零售业呀，金融业呀，或者是我们的咨询行业，全都需要大量的 business analyst 的一个职位。而且我刚才说了，这是整个经济社会发展的推动，它必然产生的一个东西。即便在疫情到来的时候，即便在我们国际之间有贸易战的这样的一个大的背景下，有很多消极的因素，但是所有的这些消极的因素恰恰有一个共同点，他们都迫使当今的企业要加快自己企业数据化、系统化，然后智能管理化的这样一个变形，对吧？来迎接应对这些问题，那么能帮助他们进行流程重新设计、进行流程优化，然后进行战略及时调整这样的一个事情，谁能帮他们做到？就是 business analyst。所以说，越是企业遇到了很多的这种变数，越是外部环境发生巨变的这种情况下，企业对 BA 的需求反而更加旺盛，对不对？所以说，大家就不会很担心说，这样的一个职位会不会在未来被这个智能机器人所取代呀？然后被更加先进的这些BI 系统所取代啊，那 business analyst 很显然是不存在这样的一个job security 的这种问题，对不对？所以说这是他能够被大家追捧的第一个原因。那第二个原因就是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你可以非常大限度的去享受到工作的一个灵活性，因为很多 business analyst 其实是并没有说固定到你的朝九晚五要打卡，要在一个办公室里边做到8个小时、9个小时，然后才可以算call it a day，对吧？business analyst 的并不是这样，business analyst 的很多情况下，你是可以 work from home 的。那么尤其在疫情到来之后呢，很多企业也在自己的办公模式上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变革，对吧？
以我自身为例，我们公司最开始的时候，所有人都在说啊，那等到疫情解封之后，大家是不是陆陆续续要恢复到公司上班这样一个状态呢？那其实也并没有，因为所有的管理层讨论，然后我们开会研究了一下，发现整个疫情最严重的期间，大家都在家工作，除了一线的这些生产工人和线上的这些 leader，他们没办法一定要在现场 onsite 工作以外呢，其他的人借助电话、网络、email，其实是可以在家里边保质保量的，很好的去完成他们日常的这些工作的职责，而且哈，整个工作的质量和效率并没有受到任何我们能观测到的这种影响。也就是说，我们如果不让这些员工来上班，他们在家只要沟通顺畅、信息流顺畅的话，所有的工作质量并不会有一点的折扣，对吧？那么对公司来讲，也是愿意大家少在路上花一些时间，然后少到办公室里边增加一些受到病毒感染的风险。所以有很多公司可能会永久性的宣布一些类似于分析师这样的一些职位可以在家工作，除非你有一些现场会或者是有一些 business trip，你一定要去造访一些客户啊，或者是一些利益相关方，你可能需要真正的 onsite 去工作。那其他大部分时间，你其实可以在家工作呀，然后在酒店工作呀，只要是你保持整个手机网络都是能够顺畅的，联系到你，这就没有任何问题。所以说，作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你可以 enjoy 更多的 flexibility，这一点也是很诱人的。要知道，很多岗位其实它不太有可能拥有这样的一个便利性，对吧？比较绑人的那种，那么你工作起来其实自由度就会差很多。那第三点呢，就是说我们在面临职业转型的时候，有很多行业是有非常高的行业壁垒的，它护城河特别特别深。你想进入到这样的一个高薪体面的职业里边去呢，其实你要付出非常非常多的一个代价，对吧？那时间上的、金钱上的、精力上的，但是最后成功率可能还很低。比如说，有一些人说，我就是喜欢金融，我要去考一个 CFA，我要进到金融行业，成为华尔街之狼。有梦想是好的，对吧？但是天下学金融行业的人很多很多，毕业之后真正能进到金融圈里边，然后进去了之后还能做得风生水起的，真的就是凤毛麟角了，对吧？这就属于护城河特别特别深的一个行业。但是，BA 则不是这个样子，因为 BA 呢，除了它对一些 common 的一些 data analysis 的 tools 有一些 skill 的要求，比如说你要会 Excel，你要会Outlook，你要会 PowerPoint。当然，这些东西对我们中国移民来说，哈，简直是特别小儿科的一个要求，对吧？我们都非常非常聪明，学习能力非常强，可以在很短时间之内，即便有短板，这些 hard skill 我们都可以非常快速的提升起来。但是我们总是苦于自己的教育背景，有的时候会和市场的需求不接轨，或者是我在我原本的这个专业领域之内呢，做来做去总是看不到出头之日。这一点我们才逼着我们要做这种 career 的 transition，对吧？那所有的这个 transition 里边，真正门槛最低，然后同样还能给你一个高薪高级职位的一种职业转型，恐怕整个北美地区只有 business analyst 这样一个。如果你想从过去的商科转型去做 data analyst，那你先去学语言吧。这个语言可能要2个月、3个月，但是你最后你究竟有没有这个数学思维，然后能不能建立起这样一个语言的特别好的一个学习的成果？恐怕还是一个未知数，对吧？如果说你想去从事一些更高薪的、需要直排、需要执政的这样的一些工作呢，可能考证的时间稍微有点含金量的话，也要2年起，对吧？像考一个加拿大的 CPA，可能差不多一般能力的人大概考个5年6年，这也是非常常见的，是吧？这种门槛就太高了。只有 business analyst，你只需要会基本的 Excel，你只需要会最基础的这个 PowerPoint，做一个 presentation，这个 hard skill 就可以把你的脚迈一只进到这个门槛里边了。剩下这只脚呢，取决于你的 communication skill，取决于你的对业务的兴趣和整个业务流程的敏感度，对吧？这些东西对我们华人来讲，
我觉得也不是一个问题，因为我们是特别特别善于观察、善于分析，然后勤于思考的一个民族。在很多人在公司里边去看，他们在处理一些问题的时候特别特别吃力，但是同样一个问题让华人来做的话，就是特别轻松。为什么呢？因为有思维方式的不同，我们存在的这个文化背景，有的时候在一些方面可能是我们的一个劣势，比如说我们。不够 open，有的时候不够外向，对吧？这是民族性格。但是相反，我们思维特别缜密，然后整个思维又特别特别，怎么说呢？从一个观察者的角度来讲，我们能看到很多别人看不到的问题，这一点又是我们的竞争优势。所以说，我觉得华人做这个 job transition 的时候，选择 BA 其实是大部分人都有能力去尝试的这样的一个工作转型。然后第四点呢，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收入真的挺好的。那么马上我就给大家讲一下，作为北美的 business analyst，收入水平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哈。那大家看到哈，这是我在 Glassdoor 上边给大家拿到的，这是 business analyst 在美国和加拿大平均的年薪水平和这个年薪的中位数大概能赚到多少钱。那么左上角呢，大家看到这个 business analyst 的annual salary 指的是我们加拿大范围之内的，那数据呢是基于去年的整个行业调查。那么去年来讲的话，在加拿大从事 business analyst 的这样一份工作的从业人员呢，average 平均的年薪是可以拿到7万加币左右。那么同样，去年加拿大职场的人均收入是。平均值是52000加币左右，所以说大家如果是进入了 business analyst 的这样的一个职业的领域呢，你的收入已经把绝大部分的加拿大的职场人甩在你的身后了，对吧？这一点还是真的是比较有诱惑力的。那如果是在美国的话，它的平均的年收入是在72000 US dollars 这样的一个范畴，那么我们。要再加上我们汇率的一个因素，现在可能是1.28这样的一个汇率，再去乘一下的话，其实收入呢要比加拿大的确更高一些，对吧？但是我们去平衡很多事情，我们考虑在美国工作还是在加拿大工作和生活，对吧？比如说医疗这一块就是很大的一个我们需要去平衡的一点，所以说有的时候不能光看薪资高了低了，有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很多其他的 package 里边含的东西，就像我们去，公司里边就业，两个公司同时给你 offer，一个公司给你的 offer 可能 base salary 是9万，另外一个公司给你的 offer base salary 可能是8万5。那有的时候，其实你综合考虑其他的东西，你可能会选择8万5，而不是选择9万那个，对吧？因为其他的一些因素也是在我们的就业进行选择，最后拿主意的时候要去考量的点。那这是整个，作为 business analyst 的中间水平的 business analyst 他的一个收入水平。我们并没有谈那些就是收入最低的一个层和收入最高的一个层，因为初入级的这个 business analyst 也有的一些相对小的公司可能只给到6万多的一个起薪，但是也有一些在一些大的集团里面做了10年8年的 business analyst，可以拿到12万、13万、14万这样一个年薪，这些都是属于少量的一个抽样样本。我们讲的7万到8万这样有一个区间呢，是适合大部分公司的绝大多数 business analyst 的一个实际收入情况的一个结果哈。那么还有一点要跟大家聊一下，就是说作为 business analyst 的。刚才我提到是被诸多的行业都会需要到的这样的一个职业。比如说我的零售业，我经常在零售业里边会有什么样的一些 project？比如说我要去调查，我的客户的一些反馈，然后在哪些区域，什么产品它的销售情况更好，然后这些销售情况更好，它和其他区域之间差异的原因在哪儿？我如何利用到这些信息去重新调整我的销售策略？这些事情都是基于大量的一个系统数据和客户数据的一个搜集、分析、整理出来，对吧？所以说，零售业这是对 business analyst 的一个需求。那么 insurance，我在制定整个保险价格的时候，insurance 我要 cover 成各个大区，对吧？那每个大区
理赔的数量、claim 的数量，然后这些 claim 的平均的一个 claim 的金额，所有的这些东西都将成为我去制定我的 insurance quotation 我一个报价的一个决定因素，对吧？那整个这些东西，如果你想做一个及时的调整、一个正确的反馈和反应的话，你也离不开 business analyst 的这样一个团队。就是以此为例吧，尤其还有我们很多 telecom 啊，你的客户对宽带电话，然后数据的一些使用情况，这制造业包括我的整个产品的设计，然后它最后的一个质量的一个反馈，包括投入市场之后消费者的一个反馈，其实所有的这些行业都在依靠大量的数据分析来完成自己 business 上的一个 change，来决定一些 operational 上面的一些 decision，是吧？所以说每个行业真的都是需要 business analyst 的，但是强调，但是他们不会说给所有的这些人都一个 job title 叫 business analyst 的，不同的行业、不同的公司可能倾向于会比较个性化的，依据自己公司的实际需求去给他一个比较特定的 job title，比方说，我一个公司现在有特别特别多的系统，我有我的这个BI system，有我的 ERP system，有我的 HR system，有我的 sales system。那所有的这些数据平台，我经常会需要我去 customize 一些 report，然后我去做一些数据管理的升级，然后我做一些 platform 的整合，对吧？甚至是我可能会上线一些新的 application。那这些事情，如果是需要专门的 business analyst 去做，他可能不叫 business analyst，他可能叫做 system architect 或者叫 system analyst，对不对？那么如果说，我在这个销售企业，我在每一个大区里边要需要根据各个区对我的产品布局、客户的一个及时的一个反馈来调整我的销售策略，然后来定位我的整个市场的空间的重点。那么做这些事情其实是偏重于 strategy 的，对吧？那么销售业的偏重于这种市场化 strategy，business analyst 的他的 job title 可能叫做 marketing analyst，或者是叫做 strategy analyst。所以说大家在去理解一个工作的时候，往往我劝大家要抛开他的 job title 去考虑这个问题，而去考虑他做的事情本身。你去看他的 job description 里边做的事情是不是 business analyst 的都有共性的这些职责。如果你看他的 JD 看出来这是一个 business analyst 的话，你不用去 care 他上面的 job title 叫什么，对不对？因为我们有很多公司、很多行业，他都会给不同 job title，我们不用去太 care 这上的一个差异。我们真正去关注的是我自己的 skill set，我自己的行业经验和以我对 business analysis 所有的学习和掌握的这些工具和知识，是不是可以适合做到这样一份工作？如果适合，就说明这是一个典型的 business analyst 的一个工作，而不是说其他的一个类别，对吧？那么究竟 business analyst 每天具体做什么？然后他们，真正能被称为同一个职业领域的原因在哪里？稍后我们马上就要讲到哈。OK。那么，咱们第一个大话题的话，一定要聊一下，就是 business analyst 在企业里边扮演的这个工作，以及他每天做的一些事情，对吧？那我刚才讲了，我们所有的 business analyst 都是为企业组织而服务的。那么，企业的实质是什么？就是我有资源的一个 input，然后通过一些 process，我把它变成服务和产品，然后产生我的 output，对吧？但这个东西不是孤立的，你存在整个经济社会中，你受到外界很多很多东西的影响，比如说你的竞争啊，比如说你的上下游的客户和供应商的影响啊，比如说行会的 regulation 啊，政府出了一些 policy 啊，这些都会约束到你未来的这种发展的可能性，对吧？那么企业在诸多的这种现实因素之内，只能谋求不断的去调整自己，然后主动的或者被动的引入一些变化，才能够适应外界的这些所有的 constraint 这种束缚，然后能实现自己走得更高、走得更强的这样的一个目的，对吧？那所有的 changes，我们需要有人来做这个事情，谁来做呢？你觉得整个公司里边，总经理最懂我的公司，他来做吗？
还是 CFO 最懂我的这个财务 CFO 来做，他们都不能牵头这个事情，因为做这个 business analyst 的所有的工作呢，是你要花大量的时间去调研数据，调研相关的 stakeholder 的一个需求，做这种 requirement analysis。那这种工作呢，本身是一个 full time 的 job，所有的这些高层的管理层更依赖于 business analyst 他们的自己的一个专业的商务敏感度和数据分析的这样一些逻辑，把一些整合好的 solution 作为一个提议呈现到他们桌面上。这就是为什么这个职能最后要独立出来，对吧？而不是说依赖于其他任何的部门的一个附属。真正他们要通过自己的分析来帮企业找到一些问题，然后找到一个决策的解决点。也就是大家看到的哈，这个 business analysis 我们叫做业务分析。那真正做的其实是这个流程。首先我们要了解问题，对我们企业的现状进行一个分析。那么这种企业的现状就聊到一个知识点哈，大家知道，business analyst 要分两大类。其实你可以从不同的维度去对一个事物进行分类哈，但我个人认为，business analyst 首先大家如果不了解的话，要明确一点，business analyst 是分两大类，一类是 internal 的 business analyst，另外一类是 external 的 business analyst。那么区别在哪儿？internal 的你是这个公司的一个 employee，你作为公司的一个员工呢，你可能这个月做了一个项目，项目结束掉，然后你去做这个公司里边的另外一个项目。在同一个公司的不同的 project 之间进行切换，那么这就叫 internal 的 business analyst。那 external business analyst 绝大部分就职于我们的四大和我们的这个知名的咨询公司，像麦肯锡这样的、IBM 这样的一些咨询公司，对吧？那么不管是四大也好，还是这些世界名流钱包咨询公司也好，他们这些 BA 是作为 operational team 存在的。他们要面对的是不同的 customer 过来给你不同的 project，你去做，也就是说你做的不是一个企业里不同的 project，而是要去各行各业来自于各个背景的 customer 去做不同的 project，所以这是一个 internal BA 和 external BA 的一个区别哈。重点呢就是说，一个是针对某一个 organization 的，另外一个是面对各行各业不同的 organization 进行这个 business analysis 这样一份工作的，这是这样一个大类别的一个区别哈。那不管你是 internal 还是 external，其实你的工作的实质都是这样的，你要理解问题，分析问题，然后通过你的分析来制定一些 solution 和你最终的这样这个 decision。这并不是一个终结，因为如果你propose 一个 solution，然后你做了一个 business determination，你接下来一步你要进入实施。那么整个实施的过程中，你要不停的参与做这种 assessment。就像大家可能听说过我们的一个项目管理，从期初到期末都分几个阶段，对吧？那最开始，比如说 identify 我们的 requirements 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是 BA。做的比较多，那最后评估 implementation 是不是达到了我们的 requirements 的一个需求，这也是 BA 做的比较多。那中间我有很多数据的抽取啊，数据的这样的一个 data mining 啊，这些事情其实是可以去交给我们的 data analyst 的去做。这也是为什么说 BA 有很多公司只要求你会 Excel 用得好。或者是稍微要求多一点，可能让你会用一个 VSO 画个流程图啊，让你会用这个 Access 管理一个小的这样一个小数据库啊，仅此而已。因为它不要求真正你在programming 啊、写 coding 这一块呢掌握特别特别深，因为那一块呢往往会交给我们 data analyst 或者交给我们 data scientist 去做，对吧？你要的是告诉他们你需要什么样的数据。然后对方帮你把这个数据抓取整理之后呢，给你，你使用这些数据来完成你下一步的一个 business 层面的一个分析，这是 BA 和 DA 非常大的一个区别所在哈。一个是 DA 是非常非常80%纯技术类的一个工作，而 business analyst 的这种 hard skill 在你的工作中扮演的这个比例可能在20%、30%而已。
而已，绝大部分你需要去沟通，你需要去理解，你需要去思考，这是 business analyst 工作更多依赖的一个地方哈。那简单概括一下，其实就是说，我要了解客户的 needs， 他们的需求，然后我要 come up with some solution， 我要有能力去通过自己的分析和思考，告诉企业这些问题应该怎么解决，或者说如果不是一个问题，我现在的东西怎么能给它 improve 到更高的一个 level， 它的效率更高，它准确率更高，然后它的整个质量也会有更大的一个提升，这是我们一个 solution 的一个角度。最后做的终极目的就是要给企业创造一个附加值，让企业的价值最大化，对吧？那整个 business analyst 通过我刚才的描述，大家应该可以清晰的理解到，他其实是一直扮演着一个自由人的一个角色，因为从他的工作方式，从他工作需要的投入和产出各个维度来讲，他都是一个非常自由的一个角色。他这个自由的角色是游走在哪些人之间呢？是游走在我的 internal 和 external 所有的 stakeholder 之间的这样的一个自由人的角色。所以说你要通过和这些人的沟通交流，作为一个信息纽带来去提取、分析、沟通、验证所有的这些企业变化的需求，最后达到的结果就是我的业务流程改进了，我的政策或者内部的规则得到了改良，或者是我的管理信息系统得到了更好的一个整合，对吧？这就是我们最终想达到的一个目的。所以说我在里边扮演的角色就叫 liaison 的这样一个角色。那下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明晰了我在企业中要去完成的任务，那我每一天做点什么，对吧？那我要做的事情，这张图给大家展示的特别特别清晰哈。首先 business analyst 从具体的你每一天工作的一个关注维度来讲的话，我个人理解可以分成三个维度，就是整个所有的 BA 这个职业里边呢，大概分成三个细节的一个类别哈。第一个就是 operational 的 projects， 尤其是一些工作流的标准化，还有工作流程的这样的一个 reengineering， 一个优化，对吧？一个是优化，一个是标准化，这些事情呢，都是和我们日常的业务运营紧密相关的。所以说第一类别呢就是 operational projects， 比如说我的报价流程啊，比如说我的成本改进流程啊，比如说我的客户的一个纠纷解决的这样的一个处理机制啊，你的 policy 应该是怎么样的，过去是什么样子，然后未来应该是什么样子，我是为什么抛出了这样的一个论据，那么我能支持我这个论据的所有的实际的数据结果和信息结果是什么样子的，去做这样一些事情，对吧？这是第一个维度。第二维度呢，就是做 IT project 的比较多一点，因为我说过现在很多企业都要加快自己的信息化的一个步伐，对吧？你要上线很多系统，然后你要去更新很多 application， 那你做这么多的事情的话，其实你是离不开一些技术团队，但是技术团队的人往往是技术大牛、技术大咖，但是和 business 离得比较远，和所有的这些利益相关方去打交道的时候，未必他的沟通能力有那么好，因为大家知道技术能力越专注的人，他的外向的沟通能力往往就越弱一点，对吧？那并不是说有贬低的意思哈，就是因为每个职业都有自己的职业特点嘛，对吧？你的精力时间都有限，当你把80%的精力时间就投入在一个点的时候，那其他的点就不可能做得很强，这是很正常的一个规律，对吧？所以说我们要去理解这个角度。然后做 IT 的 project， 我们知道了，中间的这些做implementation 的团队呢，它更多的都是技术大拿，那么就需要有人去衔接我刚开始的这个 requirements 的 understanding， facilitation， 到最后的我的这个 implementation 的 assessment， 这一块就需要更多的可以和我们的客户和我们的投资方、我们技术团队都能够每一天在一起及时去更新，以一种 agile 的这种形式去管理我的项目，这些人呢就是 IT background 的这些 business analyst。 那这是第二个维度。那第三个维度呢，就更多的是我的企业要进行一个 business change， 对吧？比如说
我过去是生产辣椒酱的，那我将来我可能觉得辣椒酱市场的这种反馈已经比较疲劳了，我可能去转型生产一些更能激发现在年轻人消费欲望的，对吧？我去改一些塔塔酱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比较西方口味的这种酱料，对吧？然后拿到中国市场上去投入，这就属于一个 business change，是吧？或者是我上线了一个应用软件，然后我在进入亚太市场的时候，我究竟选哪些英文歌曲的曲目，把它投入到这个市场里边去，才能尽快的赢得大部分的一个客户群体？这都是需要到我的 marketing 和 strategy 方向上的这些 project，然后得出一个结论，从而指引我的公司里边的业务要朝着这个方向去变更、去发展，对吧？那这是第三个维度，属于 marketing 和 strategy 这样一个维度的 project，其中也包含了投资和金融评估啊这样的一些细节。但是大家不要听到这些术语之后就被吓得懵掉，对吧？我也不是这个专业的，好像涉及到这些内容，我自己是不是觉得有点应付不过来，想多了。你要做的自己的 business analyst 这样的一个职位呢，你首先你要确定哪个维度适合自己去做，而不是说强迫自己做自己本来不擅长的东西，对吧？那不管是宏观的战略角度、微观的一个实操角度，或者是你过去有对软件、对语言、对系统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从业经验，你去做 IT 维度的这样一个 business analyst，都是要找一个适合自己的，而不是说要赶鸭子上架那一种，因为这三个维度里边，终归会有一个适合你自己，对吧？那他们不管是哪个维度做的事情是有共性的，共性呢，大家就看这个图哈。首先起始是什么？就 define and scope business area，我们要做 enterprise analysis，这就是一个第一步。第二步呢，就是抽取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requirements，不管它是 internal 还是 external 的，我们都要确保，所有的这个客户的需求是完整的，然后，没有缺失的、正确的、没有任何疑义的这样的一个 requirements。否则，如果你把你的 requirements 中间有任何遗漏点或者有一些曲解的地方，你把它直接交给实施团队。那不管是做一个 IT 的一个实施项目，还是做管理流程的一个实施项目，那底下这些人在做的时候方向就偏了，你最后拿到的结果不可能让客户满意，对不对？所以说这个 requirements 是超级重要的一步。然后你从客户那儿得到了这个 requirements 之后呢，你要进行分析，然后把这所有的 requirements 给它文档化。因为你自己脑子里边清晰了，一点用都没有。你要做的是 liaison，对吧？你要做的是一个联系纽带。你要把你获得的这些东西通过分析，然后再把它清晰的以文档的形式给它整理出来，把整理出的文档递交到你的实施团队。这叫什么？这叫 communicate requirements。你不可以口头的去阐述一遍。那最后，大家都知道击鼓传花。这样的在综艺节目里面特别多，第一个人说了一句，用一个方言说了一句话，然后下后边人戴着耳机一个传一个，对吧？1%1万传到最后一个人的时候，全部变掉，对吧？为什么？这就是口头传递最大的一个弊端。我们要想把这个 communication 做得好，一定要做好 documentation，把一些非常规范的标准化的这些东西呢，呈现在我们的工作场所里边。通过 email 方式啊，或者是用我们的云存储呢，让所有的人可以去进入到统一的、清晰的、明确的这个 requirement 的文档里边来，然后我们再根据这些 requirements 去 identify 我们的 solution，去具体量化我们的解决方案，对吧？那这个方案我说过，可能是上线一个系统，可能去整合现有的系统，可能重新设计一个工作流程，可能调整一下我的报价的一个整个战略的这样的一个侧重点。那过去我可能是一些如果我不太喜欢的这些客户群体的话，我在报价的时候，我的 markup rate 可能给别人是35%的 markup，我给这些人我可能给他50%、60%的 markup。但是随着时代的变化发展，发现我对那群原本我不喜欢的这些客户呢，依赖度更高了，那有可能我就要调整这些东西，对吧？这都是我们在实际业务中，business analyst 都可能会去处理的一些事情。那你想出了一个解决方案，你想出哦，这个流程如果按这么走的话，
有哪些环节做完了之后效果会特别棒，这只是你的一个设计，对吧？那到最后落实到实操层面上，你设计出来的东西是不是特别贴合我们的 requirements？是不是特别贴合我这个 business area 里边真正的一个需求？那么你要做最后一步，做这个 verification of solutions，对不对？说白了，就不管你是在任何一个行业做任何一个维度、任何一个角度、任何一个团队管理哪一种 project，作为 business analyst，你做的就是这样一个循环。从开始到最后，所有的 business analyst 的工作方式和环节都是这个样子的。那我们再给它总括一下的话，就是我们的business analysis 其实就是一个 requirement management and communication 这样的一个过程，一个循环，对吧？那中间呢，我要对企业首先进行分析，我是什么行业，什么样的一个生存模式，什么样一个牟利模式，对吧？这是 enterprise 的 analysis，我先去理解我的大环境，然后呢，在理解我大环境之后，我要去了解它的数据。因为有的数据可能来自于你的Salesforce，对吧？有的数据来自于你的 SAP，有的数据来自于你手工去维护的 Excel 表格，对吧？这都可能是你的数据来源。然后你要从里边找到那些和你的 business analysis 相关的这些信息，做这个数据抽取。然后基于你的这些数据的一个搜集和整理呢，你要进行一个 requirements analysis。把具体的需求给它明确化，运用我们的 critical thinking 来看一下这些 requirements 我们理解的对不对，它定义的对不对，然后我才可以把它文档化，交付到我的实施团队里面去完成这些细节的一个实施和评测，对不对？然后最后呢，我们参与到好的解决方案推出来了，大概 action plan 是这个样子，或者是我已经整合的这个 system 的 platform 是这个样子。那我需要再回头去参与到最终环节，去评估一下，我最开始设想的东西和我最后实现的东西，他们是不是一个事情？那我最后实现的这个东西和客户的要求，是不是一个事情？这都是 BA 最后也要跟，一直跟到最后一个环节，保证都没有问题了。这个时候，我们整个一个 project 的 cycle 也就可以 close 掉了。这个 project 就算一个成功的 project，对吧？因为我达到了客户的一个需求的一个满意点。那么下一个话题呢？你看，我们知道了 BA 在企业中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他的职责是什么？我们知道了 BA 每天做什么事情，对吧？那接下来我们要知道，就是说 BA，如果我要去做这样的一个职业，我过去没有做过怎么办？这是很多朋友们在屏幕前的朋友们心中一直有的一个困惑，是吧？你看收入也好，然后工作也体面，然后相对来说每天也不用死绑在办公室的座位上，天天看领导的这个每天盯着我比较烦，是不是？那我想去做这个 BA，但是我过去没有从业经验，我甚至说，对 BA 的了解也是今天参加这个公开课之后才开始建立了一个初步了解。那么我如果又不懂数据的这种语言我不懂 C 语言，不懂 R 语言，不会 Python，然后不会 Tableau，没有这么强的 IT background，然后我在不管是 internal 的 BA 也好，还是 external BA 也好，我都没有进入过这个团队工作过，这种零经验情况下，我应该怎么办，对吧？那我也是帮大家想好了具体的这样的一个应对的办法，说白了也是很简单，因为 BA 呢，相对来说我前面也提了，它对 hard skill 要求的门槛不高，然后对整个的你的行业背景，反而各个行业背景都可能被他们重视起来，对吧？那昨天我在晚上去讲 FA、DA 和 BA 之间的区别和联系的时候，还有个同学说，那我之前一直做这个 retail banking 的，我做 BA 有没有希望？太有希望了，但是你的希望点在哪儿？你的希望点是利用你过去的这个积累的职业经历背景来寻找到一个 BA 工作，那很显然，你过去在 retail banking 的话，你要去整个银行的系统里边去寻找一个 business analyst 这样一个职位，你会非常非常如虎添翼的一个感觉，对吧？
因为我们看一些 job description，大家看到硬技能可能就是要求你会一个 Excel，然后会pivot table 啊，会 some ifs 啊，会 VLOOKUP、HLOOKUP 这些函数，对吧？然后另外和这个要求并列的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说，你有相关 domain 的这样的一个 experience 或者是 knowledge。如果你是银行业，你之前又在银行做过那么多年，那你去申请银行的 BA 简直是太容易了，对吧？你不可能说我在职场里边已经工作了好多年，我最基本的 Excel 都不会用嘛，对吧？如果你觉得自己的图表视觉化和这个函数稍微逊色一点，那你参加一个 Excel 学习班，一个月、两个月，你很快的自己的 Excel 水平就提升起来了，对不对？那包括我昨天晚上才结束掉我们上一轮的这个 Excel 的万能职场课这样的一个课程，一共学习的过程是历时2个多月，那很多同学就是从一开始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动态报表，不知道什么叫 dashboard 的，然后一共就会20来个函数。那学完课之后，你就可以掌握100多个函数，会自己制作非常漂亮的、非常职业的 dashboard 了，对吧？其实很快，1个月、2个月的时间，有的时候你可能觉得有点长，但其实我跟你说，就是一眨眼的事情。然后你就可以在很快的时间之内呢，武装到自己的这些硬技能。所以说，我跟大家说，硬技能从来都不是大家面前的一个绊脚石，因为对我们来说，可以在短期内学会的东西，那都不是一个事儿，对不对？所以说我给大家提建议，怎么在没经验的情况下拿到一个 BA 工作？第一步是什么？第一步叫 self education，它的 training set of foundation first。那么你需要去了解你感兴趣的 business analyst 所在的行业，然后这些行业里边有哪些龙头的企业。你去工作的求职简历上，这个网站上去搜索这个行业相关的这些企业，他们的 job description，关于 BA，他们都期待什么样的一个技能，期待什么样的一个 background。你把这几十份 JD 放在你的电脑里边，做一个统一性的一个分析，找出最共同的技能点，对吧？然后同时了解他 JD 说的 responsibility，就是这个 business analyst 的入职之后每一天要做的工作，对吧？所以说，先去了解，这是第一步。那第二步，在我们了解了我目标行业的目标企业它的具体对毕业的工作需求之后呢，叫 qualify yourself learn as learning applications。有可能有的公司 Excel 就够了，这是大部分公司对 BA 的一个要求。但是有的公司呢，可能需要你视觉化展示的再漂亮一点，是吧？你用这个 Excel 做完的这个 dashboard，虽然也很漂亮的，但是总觉得没有 Tableau 或者是 Power BI，这些东西产生出来的东西效果更好一点，然后效率更高一点，对吧？那如果它就是，一定强调要用这样的一个工具，使用这样的一方面的功能的话，那也没问题啊。你静下心来，明确了这些需求之后，你自学也好，还是报个班儿也好，通过2个月左右的一个时间，把这些硬技能武装上来就 OK 了，对吧？那么第二步就完成了。这比你要去考一个职业资格认证，花上几年时间，成本要低得多得多得多。这一点非常非常重要，尤其做面临职业转型的时候，你可不可能2、3年没收入，只去做一个事情？然后那全家人喝西北风嘛，那肯定不现实，对不对？但是你用几个月时间就可以武装到自己从零变成一个符合要求的这样一个程度的话，那可能也只有 BA 这样的一个职业发展方向了。那第三点呢，就是一定要做什么？Leveraging your experience from the past。Leveraging 叫什么？叫杠杆，对吧？杠杆就是以一点撬动一面，说白了就是说，怎么把你过去积累的经验，在你的简历中和这个面试中呢，给它发挥到最大的一个光芒。比如说，我过去是做教育的，我是做老师的。我举个例子哈，那么我在整个简历的包装和我的面试的时候，我就要强调、强调、再强调，我的时间管理能力特别好，我的团队合作特别好，我的 workplace leadership 能力特别特别高。我的 communication skill 特别特别棒，我非常会 presentation，这些所有的点都是能够从一个作为 teacher 的 background 里面抽取出来的。那同样，如果你过去是做会计的，你就会把自己从财务会计领域
带来的这些点给它无限的放大到你的简历和你的 interview 过程中。我特别有这个 business 的敏感度，因为每一天做会计做这样的一个财务处理的时候，我就是在对整个业务记录，对吧？那我知道每一个环节，从我的进货到我的销货，整个存货的管理，我的固定资产的一个调整，那整个企业的所有的这些运营环节最后都体现在财务的账面上，对吧？所以我就特别吃得特别透，特别了解。而且你让我管一个项目的话，我能从财务角度特别好的去分析它的整个财务结果呀，然后中间涉及到的这个现金流的情况啊，我就有自己的一个优势，对不对？那么这就是作为一个财务方面对毕业的一个优势。大家看，其实不管你是做老师，做一个会计，或者是做一个销售员，你自己的优势，只要你肯去想，那点是特别特别多的，对吧？那咱们到正式课的时候，我会给大家专门有一天哈、就聊你的简历、你的面试，然后做一个 business analyst 的 candidate， 你应该怎么做，怎么去加强这一块，都会讲到哈。然后第四点呢，就是说，你的整个简历和你的面试的这些 skills 啊，真的不是说直接做一个通用的版本就 OK 了，一定是根据每一个不同的 JD， 然后去做调整，然后去 customize 这个 resume， 然后去 prepare different action planning for your interview， 对不对？这一点特别特别重要，因为我说过，每个行业对毕业的要求不一样，甚至在一个行业里边，不同的企业给这个毕业规定的事情不一样。那么同样的一个行业里面，可能公司 A 要求 BA 只是做流程上的关注点，只做最起初和最收尾的这些事情。那么有的公司呢，老板就会更吝啬一点，他希望这一个 BA 呢，一个人可以干出一个半人的事情，那他就有可能说，哎呀，你这个 BA 一定要多多少少会一点这个 Power BI 哈，这样的话呢，我就不用说他做了前端，然后中间我再雇一个 data analyst 去 support，对吧？他多多少少去学会一点 Python， 是吧？自己会去爬取一些数据之类的，这样一些要求可能是因公司而异的。所以说不可能有任何一个课能把 BA 需求的所有的 hard skill 全打成包交给你，这不现实，因为每个公司需求不一样， hard skill 要每个人根据自己需求再去单独的去探索。比如说我就觉得 Power BI 在我感兴趣的这个 industry 里面用的多，我就单独去学一下，然后Python 在我感兴趣的方向要求的多，我去学习一下。而大部分的这种 BA 其实就要求 Excel 用的好，那我可能我觉得我不太会用这个高级的函数，我写不了六层七层这种 if 函数的嵌套，我做不了一个动态的 dynamic charts 一个动态图表，对吧？那我就花一个月两个月时间去学一下 Excel， 对吧？就是因人而异的。所以说hard skill 还是那句话，不是一个绊脚石，每个人根据自己的情况需求来去定制自己的学习计划就 OK 了。然后把你学来的东西体现在你的简历里边，融合到你的面试技巧里面去，就包括别人问你一个问题之后，其实你可以反追一个问题，比如说别人问你，哎，我问你的问题问完了，现在你有没有什么对企业和对这个职业感兴趣的一个问题你可以问我，那这个时候就是你特别好的推销自己的一个机会，对吧？你可以抛出一个问题让对方回答，比如说你对这个候选人入职之后的最大的期待值是什么。Excuse me， 那对方告诉你他的期待值之后呢，你可以马上趁热打铁说，哎，你期待值这几个点恰好我特别擅长，恰好我刚刚学习了，恰好我在过去的工作中用过，然后再强调一下自己优势在哪儿，直接扣题扣到他的 expectation 上去，对吧？这都是咱们 interview skills。 那最后一点呢，就是说想拿到这个 offer， 我们一定是要时时刻刻关注着这个网站上的变化，我们要去 Indeed、 Monster， 去我们的这个 LinkedIn， 去这个 EasyHired， 所有的 Robert Half 这些大的求职网站上要去完善你的 profile， 要去完善你的注册，然后把它们设置成 open 的一个状态。同时
把它设置一个自动的邮件职位的一个推送，你把你的关键词都提前预设好，对吧？职位一出来呢，它就会自动推送，第一时间推送到你的邮箱里边。你要时时刻刻去观察，去查看有没有新的职位 post 出来。我跟你说，很多同学就说我要去政府工作，我特别喜欢政府，政府退休，给的钱特别特别高，然后平时工作一点也不累，对吧？这是大家的一个特别喜欢的一点。但你知道，职位的一个 BA 的一个职位推出来，可能2个小时他就能收到200分的申请简历，这意味着你一定要先下手为强。他可能收到两百份的 application 之后呢，他就直接截止，把这个职位给他撤掉了。也就是说，如果你2个小时之内你没有看到这个通知，没有看到你的 inbox 里有这样的一个职位的推送，你可能就彻底跟他擦肩而过了，对吧？所以我跟大家说，你要想找一份好工作，你必须全职的去关注他，至少是个朝九晚五的一个状态。不要觉得我找工作过程中，我依然可以出去吃饭，可以出去逛街，可以追剧，那你找不到一份好工作。我跟你说，因为大量的好的职位，在你做那些没有附加值的事情的时候，同样的时间，别人就把这个机会拿走了。所以说，你要做这样的一个求职的事情，你一定要把它当做一个全职工作来做。那这就是推荐大家在没有经验的情况下，怎么通过一个最快的时间，制定一个系统的行动方案，来尽快的拿到 BA 的一个 offer。那么我们来聊一下，作为 business analyst 的他的整个职业发展前景是什么哈？那么整个作为 business analyst 的，其实大部分都是从其他行业转行而来的，所以说都是通过这个 job transition，从过去的不同行业 all walks come to a business analyst。那么，有可能是一些商科背景的，比如说我是做销售、做市场、做 finance 的这样一群人，也可能是做我的 industry professional，比如说我的工程设计师啊，我的生产线的这个 line leader 啊，或者是我的 production manager 啊，这些人为什么也可以呢？因为他们最懂企业的这个产品的所有的特征、所有的特性，以及这个产品从设计一直到产出的整个流程，这群人最懂。那在做 business analyst 的时候，一个特别懂市场、懂产品的这样的一个优势，也是很多公司很重视的。所以说，这个 industrial background 也很适合。那第三类人群适合转型的，就是说你过去有一些数据分析这样的工作背景，那么或者是说你没做数据分析，但是你做了一些 programming，我过去是做码农的，那么我现在觉得我想做稍微没有那么累，然后。但是哈，还很体面的一个 analyst 的一个工作，那 BI 是特别特别适合你的一个职业转型的机会，对吧？因为没有人想做 programming，人到中年以后还继续做，对吧？你的头发掉得特别快，然后语言更新了2、3年，一个新的语言出来，学着特别特别累。你要是20岁、30岁没问题，你40岁、50岁、60岁还指着这个吃饭，可能这个难度就比较大了，是吧？该转型要及时思考这个问题，然后你。左边呢是讲我们如何去过渡成为一个 BA，对吧？那么 BA 拿到了 offer 之后，我下一步瞄着的整个上升路线是什么？就是说3到5年之后呢，我们要做到一个 senior business analyst，这时候职位应该是朝着10万加这样的一个目标在努力了。那么拿到10万加这个 senior business analyst，你可能是一半是 technical 的工作，一半是analytical 的工作。所以说是软技能、硬技能各占50%，再往上走，你的这个技术方面的工作比例就要降低了，然后管理和逻辑思维方面的这方面的工作占比就要增高一点。那由此你可能就过渡到，比如说你在 consulting 行业，你特别做得特别棒的话，有可能成为这个 firm 的 partner，这是一个作为 consulting BA 的一个终极发展目标。如果你是在一个 private sector，在这种private company 里面来，如果你做的是项目管理方向，做得特别特别棒的话，你可能成为一个 product manager 或者是一个 program manager，或者是你跟整个市场 marketing 的这个方向做得特别出色的话，你可能成为一个 account manager 或者是 CXO，对吧？所以说，大家看到 BA 它的一个未来的成长路径。是稳步向上的，而且到达一定点之后，你还可以多条路继续往上走，对吧？而不是单一的一条进行路线，它是给你提供了一个多方向的一个发展的可能性。
所以说，作为 business analyst，在职场中还是蛮有未来的一个发展空间的啊。那接下来咱们聊一下，就是作为 business analyst 的 skill set，最重要的技能是什么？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下，因为我们知道，BA 是有自己的这个行会的，对吧？那 BA 的行会呢，它也会出这样 business analysis 的一个 guidance，里面会强调，你所有的这些 skills 大概都需要什么，对吧？比如说有一些 technical skill 啊，有一些business acumen 啊，或者是你的 requirement analysis 啊，这些都是非常细化的一个 guidance。但是咱们今天不去聊那些特别枯燥的死板的这些书面的东西，我就跟大家从我个人角度来讲的认知，给大家总结就三点：documentation，documentation，documentation，documentation, documentation, 这永远都是最重要的事情。为什么呢？因为在职场之中，你想得到自己能力的一个体现，想在你的领导，想在你的关键的客户面前展示自己的能力，你通过什么？就是通过 presentation and reporting。你怎么能以一个非常职业的方式把工作的成果来把它 document？这个事儿超级超级重要，包括你的文档是不是做得够职业，然后里边所有的格式，然后你的 presentation 整个逻辑思维设计的这个架构都好不好，这都属于你 documentation skill。说白了就是，过去有人说，中国有句俗话叫什么？好人出在嘴上，是吧？那么好的 BA 就是出在你的文件上，就是这么重要。你前期做了大量的铺垫，做了几个月的项目分析，然后最后拿出你的 solution，最后你的 proposal 做 document 的时候做得不好，那么可能别人看第一眼印象就特别差，就觉得这个东西我打一眼印象就不好，我不可能还有什么兴趣继续的给你一个很高的期待值，对吧？所以说，咱们要系统的去学习，做一个 business analyst 应该怎么做好 documentation 这方面的工作，这是永远是 number one 的，因为它决定了你最后能不能被提升，决定了你最后可不可能被加薪，决定了有没有可能在团队，发生变革的时候，你是属于被淘汰那个人，还是属于被提拔的那个人，对吧？这是 documentation 的重要意义所在。然后呢，我们的 communication skill，这是毫无疑问的，咱们说了。BA 扮演的是 liaison 的这样一个角色，你在不同 stakeholder 之间，你要不停的去做这种沟通，对吧？要包括整个项目实施的时候，咱们现在都知道，项目管理最流行的是 Agile style，是吧？那过去是 Waterfall，现在就是 Agile，为什么？因为我们要实时沟通、实时反馈、实时调整，只有这样呢，效果才可能更好，成本才可能被降到最低。如果像过去这种 Waterfall，一开始就定好蓝图和 milestone，一步一步往下走。每一步都不可逆，一旦你进行到中间，甚至说后期的某一步，发现前面有一点是错的，你需要推倒重来吗？那成本太高了，对不对？所以说，Agile style 非常非常依赖于你的 communication skills。你要有能力和不同的 level 的人建立一个 relationship，从他们那儿得到你想要的信息。把自己想灌输给他们的这样一个观点，灌输给他们的信息，准确的、及时的投递给他们，对吧？然后第三点呢，就是 critical thinking，因为作为一个 analyst，你的analysis skill 这一点特别特别重要，就是你在考虑问题的时候，为什么你是这个分析师，而不是别人？是因为你的思考一定是比别人考量更多，一定是比别人想到的点更多，然后别人觉得可能这就不错了。但是你能通过你的判断说，哎，其实我们还漏了两点，这两点我觉得也是蛮重要的。这个时候你的价值就出来了，对不对？这也是为什么 analyst 永远都是不可能被这个人工智能取代的这样一个高端职业。那很多重复性劳动的这种东西，将来都可能被替代。我跟你说，就是包括现在一些 programming 的这些职位，在未来的10年之内，可能大部分都会消失。为什么？因为人工智能将来他们自己就会写 programming。你只需要给他们一个指令，那这些人工智能依然可以去完成这些码农每一天去重复性劳动的这些工作。真正进行设计阶段还需要人脑完成，但进入到具体的 programming 阶段，将来的人工智能就可以完成。那大量的 programming 的职位就可能去丧失掉，但是 analyst 的职位就永远不会被取代，因为你不停的需要你的 critical thinking 的 skill，对不对？
这是我给大家聊的，就是说想成为一个 business analyst 的，你的 top three skill 是什么？记住，你的对IT application 的理解啊，对这个Tableau 的学习啊，这些东西永远都是因公司而异的。甚至说你可能，我现在觉得 Tableau 特别流行，然后我去学了3个月，学得特别棒。当你求职的时候傻眼了，发现工作根本用不上，是吧？这种投入就属于盲目的投入，没有意义的投入，对吧？不要跟风，你一定先做分析。知道什么是能转化成价值的，再去做这个事情。转化不成任何回报的这种事情都不要去做。然后我们下一点我们要聊一下，就是说整个business analyst 它作为一个职业类别，它的前景如何？其实很简单，我们知道这个职位是依托于 business，依托于企业，对吧？那我们就去了解一下企业的未来的一个发展前景，它的发展 trend 是什么？我们就知道 BA 的它相依托的这个关系有没有变得更紧密，或者是变得更加松散，对吧？那 business analyst 它要服务的这个企业的大环境是什么？是整个的商业方式的一个变革，比如说现在的竞争不确定因素更多，不可控的这种情况与日俱增，不管是国际的贸易的这种战争啊，还是这种关税的贸易壁垒啊。其实企业都面临到很多过去稳定了几十年都没有遇见过的这些问题，对吧？那企业就不停的必须去发生自己内部的这种变革来应对这些事情。那你就需要流程上的变革，需要战略上的变革，需要政策上的变革，所有的变革都需要 BA 来支持，这是一方面，流程和战略上的。另外一方面，我要上各种系统，我要升级各种系统，整合不同的平台。那过去一个 ERP 我用了10年，觉得还好，蛮好用的。那现在我要理解的数据维度不一样了，我现在它的整个数据管理和数据分析的需求的一个层级就更升了一级，我必须要上线新的系统，对吧？那过去可能没有 Salesforce，我觉得我管理还 OK，但我一旦用了 Salesforce，我发现我如虎添翼，是吧？那我就要上线这个系统，我上线的话我也离不开 BA，对吧？因为所有的 requirements。和所有的这些 Agile 的这个 requirements，project management 都是要 BA 团队去做嘛。所以大家看，只要企业的这个趋势不消失，BA 的它职业前景就不会消失。而企业的这些未来这些变化的需求有没有可能消失啊？没可能，对吧？这是刚需，就是每个企业不管你愿不愿意做这些转变，你都必须去做这些转变。那毫无疑问，BA 的职业前景是非常非常有保障的。这也是为什么说。未来的10年之内，每一年 BA 的需求都在19%以上，这个增长率是非常非常惊人的。所以说，做 BA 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前途的一个职业类别。然后我们要问一下，就是说，business analyst 的究竟适不适合我做？我前面考虑了，好，工作的灵活度我喜欢，收入7、8万，平平均均的一个水平，做得漂亮一点10万加，对吧？轻轻松松超过。加拿大平均职场收入的1倍，好像都不错。那最后适不适合我？那么就看几点哈。就第一，你是不是一个可以打开心扉去愿意跟不同的人群进行 communication 的这样一个人？你需要去各个业务部门，你去跟他们聊天，沟通一下，了解他们现在的业务流程是什么样子。我跟你说。沟通不是一个简单的，就是我抛过一个问题，拿回一个答案这么简单的一个事情。沟通有可能是，你去业务部门找到一个业务部门的头，说，哎，这件事情我们现在总经理说我们要给他优化一下，你能不能花点时间跟我聊一聊咱们这个流程为什么现在是这么做，然后具体的环节每个环节的负责人，一是一二是二的你给我讲一遍。他有可能待在原地，然后傻傻的看着你，为什么？很多人做一个事情做了几十年，他从来没有跳出来以第三方的角度去审视过自己做的事情，他形成了一种肌肉记忆，认为理所当然的这个事情来了，我就这么处理就完事儿了。但是当你问到具体是怎么做、为什么这么做，以及这么做，它的道理在哪儿的时候，其实很多人他是不知道的，对吧？你会直接把他问傻在原地。所以这个 communication skill，你要一点点去引导他，我的需求为什么问你这个问题？因为我想知道的点是什么，然后帮助对方去理解你这个问题。只有他理解了你的需求之后，他才能给你他能提供的最有价值的一个信息。这个沟通绝对不是你问一个问题，对方马上给你个答案那么简单。
这需要站在对方的角度去思考，需要站在对方的一个位置去审视他的工作这样的一个能力。这 communication 不是简简单单的你和我去对话，对吧？而且这个 communication 有的时候你要借助的是网上会议啊、现场会议啊，然后 interview 啊，就是这种单线采访啊，或者是调查问卷啊，其实作为 BA 你的 communication 方式有很多，我们的课上会每一个给大家详细的去讲哈，就是你要学会怎么去跟别人 communication， 而且你有这个兴趣，你有这个意愿。您说我就是特别讨厌跟那个陌生人说话，对吧？这个人我以前不认识他，我就懒得跟他多说一个字，即便是工作的原因。你要是有这种性格或者社交恐惧症的话，那你肯定就做不了 BA 了，是吧？英语好不好那倒是其次的，最重要的是你的心态的一个问题。然后第二点呢，就是说你对业务是不是感兴趣的，就是你总是有一个好奇心，你愿意去学习更多，你有这个学习的意愿，因为你知道学习更多之后将来可能帮助你更好的升职加薪，因为你学习的越多，你积攒的越多，你能力就越强，你有这个意识点的话你适合做 BA。 有一些人他的思维方式是这样的，我一天去八个小时，然后我的八个小时都扔在单位了，我是赔了，然后公司给我的钱是补偿我。你要是这么个思维的话，你就不适合做 BA， 因为你丧失了主动去学习的这样一个能动性，你并没有考虑到其实我付出的更多，学习到更多，观察到更多，不是为单单为了雇主服务，其实是为我自己增加价值，我自己将来能做到更高，做得更好，是因为我现在每一天在从别人的脑子里边吸取有营养的东西装到我自己脑子里去，所以说最后我脑子里都是黄金，对不对？这些黄金都是我每一天从别人脑子里摘过来的。那你要是这样一个思维的话，那你就挺适合做 BA 的。再一个呢，就是这个 job transition 的门槛的问题，护城河的这样一个申请，刚才我跟大家讲过了。如果说你过去在国内做医生，你移民加拿大了，你发现你再考取一个职业的这样一个，可能会需要8年、9年、10年的这样一个路程，然后最后才能做回到医生。差不多等到拿回来之后，你再过个10年左右你就退休了，对吧？那这么样的一个职业路线的一个规划是不是值当？或者是其他的一些行业类似吧，我就拿医生举个例子啊。你要想在最短时间之内达到一份体面的工作，还有晋升的空间，你不如换个角度去想，考虑一下 BA， 真的是能够在短短的几个月之内拿到一份年薪非常非常可观的一份工作的 offer， 对我们这些在加拿大谋生存的移民来讲，其实更实际的一个事情，对不对？人有梦想好，但是你的梦想还是要基于脚踏实地的一个行动方案，这才是我们一个成年人应该去思考的一个起点，对吧？那最后一点就是说，你是不是有现实上一个收入的一个急切的一个需求，对吧？因为所有的新移民也好，或者是毕业之后还没有马上找到自己第一份工作的朋友们也好，你们最焦急的就是怎么能尽快建立自己的一个财务独立的一个能力，对吧？怎么去供房，怎么去还保险、付水电费。你想在自己原有的一个职业领域深耕继续10年、20年，你的收入能达到什么程度？问自己一个问题。如果说我做了20年、30年之后，我的收入都到不了6万块钱的话，我劝你不就不要做了，对吧？那简直是实在是太没有前景了，对不对？你现在了解一下整个行业市场，看看自己目前做的这份工作，你做到10年、20年的经验之后，你的收入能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水平，评估一下。如果不是特别满意，达不到一个 BA 的7到8万的一个水平的话，那你不如现在早点做转型，你何必还在一个低收入的路上口苦挣扎呢，对吧？那用个2个月、3个月时间学习一下，调整一下，利用自己过去积累的行业经验，然后把 Excel 水平做得好一点，你就可以很简单拿到一个7、8万年薪的一个收入，你何苦在现在的这个职位上去浪费自己大好的一个时光呢，对吧？我在这其实给大家准备了一些 JD 哈，就是从Indeed上我最近才找到的几个 JD download 在这一块，大家看一下。比如说这个 Senior Policy Analyst， 这就是典型的 BA 的一个职位，他的年薪收入是7万4到10万，他整个要求的 qualification 就是对整个政策流程的一个分析研究，然后一些建议和 support 的，就是这些软技能一个需求，里面甚至连 Excel 的 skill 都没有要求到你，对吧？
这个薪资水平是达到这个程度的。下一个，这个 business analyst 里边要求做的是做一些基础的数据分析，然后做一些 marketing research， 然后里边硬技能要求就是 advanced skills、Excel skills， 就这么简单，对吧？人很容易犯一个问题，就是自己在一个坑里，就视野就被局限到了。我现在在这个公司做2年了，我就认为外界都这样。现在老板给我多少钱，我就认为我到哪个公司，他们都会给我这些钱，这是错误的，这绝对是错误的。先去放眼看外面的世界，看外面的市场，看完了之后再对照自己，照照镜子，啊，我究竟应该做什么事情，对吧？那最后我们花非常短的时间聊一下我们整个课程的安排啊，我们这个课程就是为了在最短时间之内给大家最系统的、最专业的角度来去做一个 BA 的职场入门，让你从非 BA 转型到 BA。所以说我们安排了一共6次课。然后分6个内容板块，第一要打整个 BA 的一个基础，这是我们第二天。第二天呢，我们要过渡到整个项目管理和整个 business cases，我们应该怎么去做，包括一些 Excel 做的 module，然后一些 documentation 应该怎么做，都会结合实际的案例来给大家进行讲解。那第三天我讲非常重要的一个能力是什么？requirements elicitation，对吧？data collection and analysis。那所有的这些数据分析，你怎么去理解？然后用到哪些模型？用到哪些统计的知识？然后会有哪些 diagram 是吧？什么叫做 decision table 这块呢？我们在第三天跟大家讲。第四天呢，讲我们的 data visualization 和 documentation。那么参加过我 Excel 课程的小伙伴们，你们一定还记得我们的 dashboard，我们的这个 Excel 的这个动态模型，然后都是怎么搭建的？以及我们项目管理的这些。我们的花柱图啊，我们的这个帕累托图啊，对不对？所有甘特图啊，这些东西我们都是视觉化的中间的知识的一部分。在我们的第四天的时候，我会去给大家讲到这一块儿。然后第五天呢，我会讲一些 soft skill。我说过，communication skill 是可以去短期内培训提升上来的，不是天生的一个 skill。所以说我们要讲怎么去做 internal。interpersonal 的这种 communication，怎么做这种和 customer negotiation，怎么做 team 的 communication，这是咱们第五天要讲的一个专题，这对 BA 工作来讲特别特别重要。这比你单独去学那些 hard skill 更有意义，重要的多，对吧？如果这些东西没学的话，你单独去学一些 hard skill 是没有任何意义的。第六天，咱们前面的知识都基础打好了，第六天要跟大家讲怎么做 BA 的 job searching。以及怎么去做你的 cover letter，怎么 customize 你的 resume，怎么去做你的 interview preparation，这是咱们第六天要讲的东西。基本上我也是从大家的职业转型需求去最实际的去设计各个课程的内容的提炼点。相信经过这个课程的学习，能够帮助大家非常顺利的过渡到毕业的这样的一个职业。那么刚才是有同学问问题，是吧？看一下哈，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这个 chat 里面发这个你的问题过来哈，看到的话我给大家解答一下。如果现在考 CFA、CFP 对 BA 职业发展有帮助吗？这个关联度不是很大哈，应该说你的 CFO 是这个注册金融分析师这样的一个。职业类别，对整个 BA 而言呢，帮助不是特别特别大。我给大家看一下哈，其实我课件里边给大家准备的一页，你看一下这个，现在 BA 主要的行业这个 organization 哈，是 IABA、BCS、IQBBA 还有 IREB，主要是这4个行会。那么他们推出的 BA 相关的 certification 呢，分别是 ECBA，就是 Entry Certificate in Business Analysis，或者 Foundation Certificate in Business Analysis，或者是 Foundation Level Business Analyst，或者 Professional for Requirement Engineering，这4个证书可能对你进入 BA 呢，相对来说帮助作用更大一点，而不是注册金融分析师，好吗？所以回答这位同学的关于证书方面的一个问题哈。
接下来说，BA 有年龄的要求吗？没有。这个答案呢，不仅仅是针对 BA 哈，在整个加拿大的职场范围之内，大家都不要对自己的年龄有 concern。我自己也招聘，然后我也会每一天跟猎头啊、HR 会讨论很多东西。对于年龄，如果你有一个具体要求或者是倾向的话，有可能会吃官司，因为这是赤裸裸的歧视。所以说，在这儿，在加拿大，不要任何年龄顾虑，不像国内哈，国内过了35就要被清理掉了，是吧？就属于老梆子了，占用企业资源的一些老人，然后没有新鲜血液的这样的一种感觉了。这种东西在加拿大是绝对不会出现的，因为这是赤裸裸的歧视，包括性别歧视啊、种族歧视啊、年龄歧视啊，在整个招聘过程中是绝对不可以有的，甚至说你连一点点这种倾向性都不可以表达出来，否则你公司可能会被告的。所以说，Victor 不用担心这个事情哈，不管人到中年也好，还是怎么样也好，职场转型 BA 在年龄上没有任何 concern。然后 Howard 说，这个 JD 上好像都没要求什么证书嘛？没错，我自己也是这个感觉。我说过，我昨天讲那个公开课，你可能没来哈。昨天我讲公开课的时候，我也说过，就是说。我对比了 FA、DA 和这个 BA，所有的这些几个 analyst 职位中，相对来说，financial analyst 可能对证书，尤其做到 senior 的时候，对证书要求还是比较普遍性的一个硬性门槛。但是 BA 呢，相对来说就弱一些。你要知道，在整个 BA 这些团队的这些执政人的人 population 的基数，你去看一下就知道，其实人数不是很多哈。有的是几万人，有的可能就是几千人，所以说他们都属于一个起始阶段，在市场上的这个认可度也好啊，还是知名度也好，跟财务方向的一些证书，比如说 CPA 啊、ACCA 什么，是没法比的。所以说这也是很多企业在招 BA 的时候没有那么看重 BA 的相关的资质证书的一个原因。所以说你看到非常多的 JD，包括我的课件里边给大家在这个 Indeed 里边随便。翻的这个 job description 里边都没有对证书的一个要求，更多的还是对你的这个 skill 上的一个需求，比如说你过去的行业背景，有没有做过银行业，有没有做过金融业，有没有做过零售业，反正各个行业都需要 BA 嘛，就是你有没有相关的行业经验，外加上你 Excel 用的好不好，基本上就这两点，你就可以考虑 OK，我具备了，我就可以尝试一下 BA，然后。老师好，新闻学加 MBA 商科背景转 BA 可不可以？你的 MBA 非常非常有帮助啊。你的新闻学可以帮助你在传媒行业的企业里边找到BA 相关的一个工作。你要传媒呢，其实它现在也是针对大量的这样数据进行一个分析，来调整自己的一个business 的一个 decision。这一点用到也是蛮多的，因为传媒对整个信息的把控的这个敏感度和这个时效性特别特别要求的特别高，对吧？所以说它这块 data analysis 的 job 也是蛮多的。如果说你对整个这个新闻 industry 可能觉得加拿大这一块相对来说有点狭窄的话，那么其他的企业我也是建议，为什么呢？你有 MBA，MBA 几乎就是商科可以通吃的一个 background，这一点是你的极大的一个优势啊。OK。那今天给同学们的答疑就进行到这里，也欢迎呢，如果还有问题想去跟老师一块儿来沟通、来去探讨的话，加入咱们的这个兴趣群，或者是和我们的学校参加我们的报名，因为我们的课程下周就开始了，大家不要错过这一波，因为讲一个课程就中间可能再想听下一次，就是几个月就错过了，对吧？大家如果想去考虑进入毕业这样一个行业的话，那么不如越早开始越好，对吧？可能两三个月之后，你就已经进入拿 offer 的这个试用期的阶段了，是吧？好的，各位直播间的小伙伴们，大家周六下午好啊！刚才大伙儿听了我们 Frank 老师的有关 BA 商业分析师的求职的讲座，我相信大家肯定感受到了耳目一新，而且呢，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一个思路的清晰。我们可不可以在 chatting 里边谢谢一下老师好吗？我们写一下啊，谢谢 Victor，谢谢我们的 Frank 老师啊，感谢一下我们的谢谢，谢谢。
对，大家有谢任谢何问大题，家。现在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回答啊。那这个课程呢，实际上是这样啊，校长呢特别特别想推荐大家可以参加一下这个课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课程呢，它有六个特别大的亮点啊。就第一点呢，它是适合任何啊没有背景、没有经验的小伙伴们想找一份专业工作。第二点呢，它没有什么很多硬技能要求啊，而且呢，新移民转行毕业新生找第一份工作都是呢特别棒的一个就是说就是起点，然后另外一个年薪六万，起薪就是六万啊，跨入中产小资的第一步。然后另外还有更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说呢，他这个求职方向就商业分析师，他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呢，就他的上升空间特别大。所以呢，对于很多小伙伴现在非常的迷茫啊，真的说不知道到底下一步应该怎么走怎么做。在这种情况下呢，校长建议大家用最少的代价。最少的代价，当你看到我们的价格，当你看到这个学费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这不是说哎多么做难以做的一个决定，然后这真的是一个最小的代价，让自己呢来迈出坚定的一步，那就是呢面向商业分析师，然后呢去做一下努力。有在疫情来临之后呢，有些行业永远的消失了，但有些行业呢逆流而上，比如说商业分析师。所以呢小伙伴们，大家呢希望啊，这个如果说他有很大的一个背景要求啊，或者技能要求呢，可能会有一定难度，但实际上刚才 Frank 老师讲的清清楚楚啊，这个对这些方面都没有要求。但我们需要的是什么？我们需要的是一个真正懂商业分析师的人引领我们啊，真正的走到这个叫求职辅导环节，让学习的成果转化成求职路上的通关利器，领着我们来走。那有这么多商业分析师的这个工作机会，然后呢又有这么多商业分析师的这个想找工作的小伙伴们，那为什么很多同学就没办法去做商业分析师？原因有两点。第一点是大伙压根不知道我可以去做商业分析师，人们不知道。然后第二点是什么呢？大伙压根就是没有人领着他走进这个行业。那现在好消息来了，我们的 Frank 老师就是来做这件事情的人。而且 Frank 老师呢，就是刚才已经讲了老师的背景啊，就是第一，老师呢他真的是在世界500强有六家公司全部都是担任这种职场上的高管。第二点呢， Frank 老师是维多利亚姐集团的资深的授课名师， Frank 老师的 Excel 讲的炉火纯青， Frank 老师讲的财务分析师呢，然后授课就是我们的学员成功率啊比比皆是，真的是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一个高点，就是因为 Frank 老师知道职场上需要什么。所以商业分析师呢某种程度上可以把大家一步到位的领进这个行业的大门。因为 Frank 老师他自己是做了这么多年的商业分析师、财务分析师的高级主管，所以他完全知道真正的职场上需要怎样的初级的或者是 intermediate 的商业分析师的人具备怎样的 quality。 我们就是照着这个目标往前走的啊。那所以任何商科背景的小伙伴们，想从事专业工作的你，那还有一些呢不甘心成为一个普通的文员，想在职场中晋升提拔的你，第三个是有数据分析经验想转行项目管理和咨询的你，那我们呢这课程的核心知识啊，然后如何与业务客户啊合作来识别问题，然后其实你商业分析师干的事呢就是真的太简单了，简而言之就是一句话，就是叫做项目实施前的客户需求分析。所以你首先呢你怎么样然后呢来客户来合作来识别问题，然后第二点呢你怎样用这些商业分析的工具和模型来把你的具体业务需求表达出来，然后第三点就这么简单，第三件事就是项目中的数据收集验证可视化和记录分析客户需求，促进解决方案，实现项目的商业价值。所以咱是提供什么呢？咱是提供 solution 的那个人。所以为什么我们的上升空间比较大，校长刚才没给大伙讲啊，就是我们很多人都看过那部电影叫《我的前半生》啊，这个是亦舒写的一部小说啊。这个其实这个小说里边它打动人的就是那电视剧啊，它电视剧呢实际上打动人啊，就是因为呢它的这个男主女主呢都是一着光鲜，而且一看呢挣了很多钱的样子啊。大伙知道他们是干啥的？他们干的叫做高级咨询师。高级咨询师是咋来的？没有人生下来就是高级咨询师的，高级咨询师的下一个 position 就是 business analyst， 就是说他们相当于刚进去的时候就是从商业分析师然后呢来做起来，一个普通的 business analyst 做起来，然后再往下一步走就是 consultant 的就是咨询师，然后再往上 senior 咨询师，然后再往上大家都知道什么人就是商业分析师最容易啊，叫做最容易就是最多的什么呢？公司里的这种 controller 啊，公司里的这种什么 CEO 啊，公司里的 director， 他们的出身都是商业分析师。所以啊，亲爱的小伙伴们，远大前景灿烂，然后而且呢入门门槛低，而且另外一点最最重要的是我们真的有一位好老师能够带领大家
走到这一步来，好吧？所以呢，这个课程我们是7月20号下周二晚上7点到9点我们就开课了，连续6个星期。那我们这个课程呢，我们的价格是799加税12个小时，然后 early bird 就今天是最后一天特价，然后我们是699加税，只有699加税12个小时的课程，而且一年内老师真人直播免费重听，然后 unlimited 无限的给大家免费见简历面试的辅导，另外呢赠送大家8个小时万能 Excel 课程，光那门课单独报就是599加税，所以亲爱的小伙伴们，相当于啊你是699交了100块钱呢，然后获赠了一位呢在职场上真正的良师益友，带领大家迈出来找工作的第一步。我们不再迷茫，我们以前是很迷茫，我们不知道下面要干啥，然后我们在国内呢干各种各样的工作，但是都是基本上和文职工作相关的。那我们商业分析师就是我们最好的敲开北美高端职场大门的一种方式。那我们呢这个报名方式非常简单啊，这个我们在这里呢这个包括啊这个大家多伦多这边可以打电话416-665-1888，然后另外呢可以呢这个微信转账啊，这个 Maria Sun VIC 6啊，另外呢可以直接这个扫这个二维码付款，另外呢也 EMT 转账 Maria Sun @VICcollege.com， 好吧，班主任是我们的闪灵。好，闪灵我把时间交给您啊，您看一下这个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再回答一下，好吧，这个可以再回答一下问题啊，这个再一次感谢我们老师啊。好的，那个 Frank 老师谢谢您，我把时间交给您啊，谢谢。好的，小丽我把时间交给您，要报名的小伙伴们赶快报名啊，谢谢。你好。哎，好的，同学们，那我们现在还有一点点时间，如果有一些问题的话，大家可以趁这个机会跟 Frank 老师请教一下，因为我们这次是最后一次的公开课了。然后呢，我们的付款方式就是刚刚我们校长说的。然后呢，我们的班主任是小令，如果对课程感兴趣的话呢，可以扫描我们的二维码，添加他为微信好友，然后我们会把大家拉进我们的课程兴趣群，然后 Frank 老师也会在里面给大家的问题做解答。谢谢老师今天的精彩演讲，也谢谢我们同学的参加。谢谢，祝大家周末快乐。然后如果大家任何疑问的话，都可以进到微信群里边，或者是参加我们课程的学习。而且所有参加我们课程学习的同学，那从现在开始，你有相关的这个 interview 的这种辅导的需求啊，或者改简历的需求，我们现在都可以开始，只要是报名的同学，都可以约一对一。然后进行这个求职的辅导。那么再次谢谢大家参与今天的公开课，大家周末快乐，再见。Hello，我这边可以 share 一下吗？哎，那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加拿大中西部这边小助手，那如果您是在我们加拿大 BC 省阿省萨省同学，请跟我们中西部这边的联系。那么这边报名方式一样，一共有三种。第一种呢是 EMT 电子转账，那请各位转到 onepayment@vicedugroup.com。然后你是想要申请 B 支付，我们是支持支付宝微信转账的。那支付宝微信的话，请各位扫一下左侧二维码进行付款。然后如果你是想使用橙刷卡的话，请您致电到604-670-2122进行付费。那如果您觉得我讲的太过讲不是很清楚的话，现在可以照下相互截一下图。然后呢，请各位务必在备注里面付费备注里面注明一下你的姓名、电话及课程名称。那各位同学在报名过程中有急需要咨询的话，您可以扫一下门右侧二维码，或在微信里面搜索法尼狗1717，来加一下我们这边中西部负责人校长，或您可以通过致电到604-670-2122进行电话咨询。那我再说一下，如果您是在我们加拿大 BC 省阿省和萨省同学，请跟我们中西部这边来联系。那这边基本这些，谢谢各位，谢谢老师。